我是佩奇，是负责担任这部戏的演员和简介的部分。我是心柔，我是做上一辈跟一部分的剪辑，然后还有就是扮演女主的朋友。在这部戏里面，我扮演的角色是女主，也就是嘉璇。我是扮演女主的朋友，然后是负责开导她的角色。这个女主角也就是嘉璇，她是一个很喜欢新木莲的一些生活和经历，过后她也经常陷入那种自卑的状态，然后就导致到她是各种的不自信，再加上她又很喜欢和别人比较，过后她的内心就会有一些负面情绪去影响到他整个人的状态很不好哦。嘉璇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人。怎样做团队合作？然后就是，我觉得可能当面讲吧，就你做东西有时候哈，你需要当面讲才能够明白嘛。你要表达什么也是当面讲，可能对方会比较明白到你要表达什么。我觉得可能就学习到说怎样团队合作，然后当然，因为我们两个是自己做自己的嘛，就可能有时候有一点问题，想要找讨论的时候，就会有一点困难这样子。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子。通过这部电影，我想告诉大家，不用太去羡慕别人的生活和经历，因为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不一样，就是大家都是独一无二的，就不用去羡慕来羡慕去。可能你在羡慕别人的时候，别人也是在羡慕你，所以也不要去和别人做任何比较啦，因为你就是我们的电影里面的肉麦所讲的，人的一生很短暂，最重要是你如何去看待你自己。